求职的旺季即将到来，而在求职面试的时候，不仅履历要漂亮，外在也要下点功夫了。根据统计，求职者的外在分数就占了面试成绩的60%。因此，如何利用短时间做有效的修修脸，成为心机美人，或许呢就能够让您的求职面谈无往不利了。根据统计，在求职面试的时候，外在给人的第一印象占了60%。好面相有助于增加好运势，所以不少人选择立即又快速的微整形来加强外貌条件，希望可以让主考官留下深刻的好印象。发现你的右边跟左边会差很多，有没有？而且显得会比较年轻啊。你要去求职之前，先照照镜子看一下，看看你的脸的比例，好，这个上半脸、中半脸、下半脸的比例有没有4:4:3的比例？那如果没有的话，就下巴的地方稍微用一下金量齿，好，那金量齿呢，它比较属于是人工骨粉的一种，它维持的时间比较长。除了脸型比例要注意，脸上的斑斑点点，医师建议也要大扫除一番。这些雷射的一些疗程呢，除了可以改善我们肤色不均还有黑色素的问题，那当然它也可以使我们的皮肤更加紧实透亮，那也可以刺激胶原蛋白增生，也可以改善毛孔的状况。再过不到2个月，又将面临毕业的求职旺季，趁着面试机会来到前，麦伊兹诊所创办人黄美月医师建议大家不妨修修脸，让焕然一新的自己漂亮自信再出发。而麦伊兹诊所在这段期间也有相当优惠的心肌嫩肤镭射疗程，帮助大家体面求职，一举达阵。东森新闻曾宪豪香港采访报道。每逢假日国。